我把小猫带回家了，然后我家狗子准备当奶妈，它负责带小猫了。啊，你好好带着啊，归你了，今天晚上。我家狗子还是挺有爱心的。嗯，看好它啊，今晚上归你带了啊，嗯，这是晚上还能喂喂奶啥的，要不然的话，这啥时候能长胖啊？然后还有点感冒，今天给喂点药。嗯，对，以后他就是你的孩子了啊。儿子，你给他收拾收拾屁股，舔舔粑粑啥的啊。都不知道咋先好了。呀，那家狗是老喜欢那小猫了，它可喜欢小孩了。嗯，它太小了，不能跟你玩儿，你负责带它就行。小圆儿刚来的时候，它也负责带小圆儿。我家狗子带那个小奶娃可专业了，有点打喷嚏。今儿给喂药了，这外面还是有点冷，黑天天还是不行，有点冷。嗯，你好好带啊。嗯，你搂它睡觉，这晚上能暖和点。唉，这一会儿再帮你排排便。精神了。啊，你负责带他，对，你负责带他吧啊，嗯，好狗，嗯，真有样儿，有道理。